家人们，我刷到那一只自带锦鲤气质的猫。公司年会，铲屎官带小猫咪一起参加。抽奖的时候，铲屎官开出那一等奖，老板直接奖励了1年的工资。铲屎官最喜欢的盲盒被小猫摸了后，竟然开出了隐藏款。而小猫的锦鲤气质不仅会给铲屎官带来好运，还能让接触它的人都好运连连。朋友打麻将把小猫带在身边，摸牌就像开挂一样。铲屎官的闺蜜来家里和小猫玩了一下，回家后就被男神表白了。公司活动又抽中了免费旅游。这只自带锦鲤气质的猫叫波波，今年3岁，是一只全身黑色的黑猫，在古代也被称为玄猫，寓意招财之物。自从铲屎官发视频分享波波的锦鲤气质后，数十万网友纷纷在评论区许下愿望。有人许愿今年要脱单的，有考试不要挂科的，还有人直接想要中彩票的。没想到过几天就有人到评论区还愿，有评论完立马脱单的，有许愿后一把过科目3的，有评论完就被单位录取的，还有一位网友3个月内还了3次愿。第一次是看完视频，第2天收到了 offer， 第2次是入职公司后在活动上抽了1等奖，第3次是被心仪的对象表白了。除此之外，波波生的儿子是一只叫努努的小黑猫，而且他也遗传了波波的特殊气质，那就是特别擅长找东西。铲屎官的戒指丢了，本来想让他们帮忙找一下，没想到努努直接翻出了男朋友藏的私房钱。贴心啊，卢师傅，要不你再帮我找找戒指？收到指令后，努努果然在沙发底下找到了戒指。自从发现男朋友藏私房钱后，铲屎官经常带着努努在家里寻宝，而铲屎官男朋友藏私房钱的地方，一般人绝对想不到。你在这问啥呢？让你来找钱，不是来玩的。俗话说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。王小璐，你慢点跑，谁会把钱藏在这么明显的地方？后来，铲屎官的妈妈知道努努的特殊技能后，于是把努努接了过去。结果刚一进门就有了发现。你这么行不行咯？啷个一直都问我的孩子？这不会一来鞋子就有啥问题吧？铲屎官带努努检查院子，藏钱的地方也是出人意料。这破石头有什么好玩的？当铲屎官的妈妈进行家庭教育的时候，努努又有了新发现。你闻这个膏药干什么？让我看看。就是这样一双自带锦鲤气质的小猫咪，小伙伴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许愿呢。